阶段，换句话说，它是有阶段的。然后每一个阶段底下呢，其实是有一个下层建筑。如果我们不说这个马恩列式这一套，我们就说这些非马恩列式或者非马列主义这一套呢，一般人对这个社会的这变迁呢，也是一种认识的。我们通常认为说，有一个传统的农业社会，然后有比较现代的工商社会，然后有今天的这个资讯社会，所以大体上呢，它总是有这么一个变迁过程。也就是呢，不管是马恩列式的这个传统，还是现在的这个非马恩列式传统呢，我们一般认为说社会会变迁，而且在变迁的社会底下呢，它其实是有一套这个基本的这建筑或者叫下层的建筑呢，它会在变迁的。那么今天如果说我们看见中国大陆社会变迁，经济也发生变动的话，它不可能下层结构不变动，或者说当经济结构变动的时候呢？不可能说上层结构不跟着变动，没有这种事情。那我们就看看这个非马恩列式传统的这种看法好了。在这个传统的社会里面，传统农业社会里面，我们看见绝大多数的国家呢，它的上层结构是什么情况呢？大体上是王权，也就是君主制度。那么在一般情况下，这王权还是比较松散的。除了在战国时代，因为征战非常激烈，当时王权比较紧。战国之后呢，那个王权呢相对来说比较松散，所以中国人常常用两句话去形容说啊，地利与我何有哉？然后这个我在完粮纳税之后呢，大家就管不到我。但是从这传统农业社会一路发展下来，慢慢向近代变迁的时候，我们看见西方社会呢产生了一种主权的观念。就是国家主权的观念，这个比过去王权呢向前进了一步。这个国家主权的观念呢，最后就落实在说，这个主权在哪里呢？在君主身上啊。所以主权在不是在民，主权在君主。等到进到这个工商业革命之后，也就是工商时代来临呢，我们慢慢看见上层的建筑呢也发生变化，主权开始呢削弱，尤其呢王权开始削弱。所以，我们看见西方社会里面贵族起来对抗，然后这些平民阶级呢，或者叫无产阶级起来对抗，慢慢形成了人民为大、主权在民的观点。因为主权在民呢，所以就慢慢推出了民主社会跟多元社会。等到我们进到今天的资讯社会，我们人类的思想呢，又再向前推进一步，推到哪里呢？我们推到人权，推到多元社会。所以，简单说就是。不管是西方的传统还是马列的传统，我们看见，当一个社会的下层建筑开始发生变动的时候呢，它的上层建筑也必须是跟着变动的。所以我的意思是，如果中国大陆今天的经济发展，你真的认为它发展了20几年有所进步的话，它上层建筑是不是也应该跟着变动？所以今天国际上面它的主流价值观是什么呢？在经济上面是私有产权、市场经济。在社会文化方面呢，是尊重少数，尊重不同的意见，尊重不同的成分，简单说呢，是接受多元。在政治上面呢，是肯定民主啊，肯定竞争，分权而制衡，然后最后呢，还有个人权的观念。所以这么是一个主流的这么一个价值观，也就是经过了传统的这个农业社会，进到了近现代的工商社会，进到了现代的这个资讯社会呢，人类的社会呢，它的价值观呢也在跟着变化。那么现在呢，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会儿，休息过后呢，之后再回来看看，那么中国大陆的社会呢，应该怎么跟着变化？我们先休息一会儿。好，各位朋友，欢迎大家回到中原大地世纪回眸的现场，我是主持人明居正。我们今天谈的问题呢，是和平演变与中国大陆呢跟世界各国的关系。那么现在第三个部分呢，我们接下来谈谈，那么中共的价值观是什么？也就是经过了这么一段时间演变之后呢，我们说，哎，中国大陆呢跟中国人呢跟世界呢常常觉得格格不入。我们前面勾勒了这个变迁，也勾勒现在国际上的主流价值观。那我们来看看呢，这么几十年来，中共所宣传的价值观是什么？我们分成经济、社会、政治、人权这样来看吧。
在经济部分呢，中共过去很强调啊，三级所有啦，然后计划经济啦或指令经济。那么经过了20几年改革开放之后，他们现在慢慢接受了啊，私有产权是很重要的，然后市场经济是很重要的，所以私有产权的观念现在慢慢开始确立，虽然法律上的保护呢还很薄弱。然后另外呢，市场经济呢现在准备开始建立，虽然很多地方呢还不完备，但至少是向这个方向去走。所以，如果在这个下层建筑在经济的部分渐渐向这方向去移动的话，那么我们得到一个结论，就是上层建筑呢不能不跟着走。可是我们来看一下中国大陆，或者在中国共产党领导下面的中国大陆，它的上层建筑现在是一种什么样的面貌？在社会文化方面呢，我刚才前面强调了，非常强调，哎，中国人是特别好的，中国人是对的，中国人是了不起的，西方是腐朽的、没落的。但是社会上呢，现在又慢慢开始放松，所以对西方来的东西呢，它非常犹豫，又非常矛盾，它把它称为一种腐败的、腐朽的一种影响，或者讲得轻一点的，稍微修饰一下呢，称为资产阶级自由化的一种腐蚀。他怎么去接受它呢？他还没有把握。我这么说呢，不是说西方东西什么都好，它的确是要有选择的。但是现在把一些很西方这个精神当中很核心的观念啊，民主啦、这个人权啦，或者说像自由这些观念都全部排拒在外的话，其实不是一个聪明的选择。好了，那么在政治的部分，中共从过去到现在有一点一直没有放松的，就是一党专政。那么即便他在这个四坚持里面已经把这个无产阶级专政呢修改成为人民民主专政，但是第一条是没有改变的，党的领导是没有改变的。所谓党的领导没有改变，就是中国共产党的一党专政不改变。那么这一条呢，使得中国跟其他国家、跟世界各先进国家是真正拉开距离。那么再来谈到是人权的部分，中共呢过去是不谈人权问题，他说那是西方的资产阶级一种没落的观念，可是现在慢慢开始谈人权了。不过他重新界定了，他什么叫人权呢？啊，人权就是生存权跟工作权，这个呢叫做偷换概念。那么今天主题不在这儿，我不详细说，下回有机会呢，我们专门谈谈人权问题。所以现在我们慢慢说清楚了，走到这里呢，我们发现中国为什么跟西方这么格格不入呢？或者说中国共产党所领导的中国社会、中国人为什么跟西方社会这么格格不入呢？因为长期以来，在中国大陆由中共主导呢，传播了他那套党文化，用一般这个老百姓的话来说呢，就吃了狼奶长大的，他吃的呢不是正常的人奶，是狼奶，所以导致这个结果就是呢，跟西方的观点、眼光跟看东西角度呢很不相同。刚才的表象呢，我描述过了，那么让我再回来把这个论点再说一次。如果说中国大陆认为西方的这种资本主义的民主方式、这种经济结构是对的话，你要接受的话，那么它的上层建筑呢，你必须慢慢接受，你不可能接受下层，不接受上层，上下呢必须适应。如果上下不适应呢，那会出现两种危险。第一种危险呢，就是被政治、被这个主政的共产党强行拉过去呢，走上军国主义的道路，那最后呢，可能是导致毁灭。那么第二点就是共产党呢也走不成功，最后呢上下层建筑分离得太严重之后呢，酿成社会大动荡。不管是第一种可能性还是第二种可能性，对中国社会来说呢都是十分危险的。所以我现在说了半天呢，我说这个基本精神就是上层建筑跟下层建筑呢是有一种联系关系。如果我们用马列的话来说的话，我们不可能只变动下层不变动上层，或者只接受下层不接受上层，哪一种方式这样走下去呢？其实都会为中华民族呢带来极大的危险跟灾难。那么说到这里呢，各位慢慢明白了，所以中国呢必须要去追求和平演变。那么这个话题呢，我下次再说。好，那么我们先来看看，如果中国呢经过和平演变之后，它跟世界各国呢是一种什么样的关系？我们有几点这个剖析。第一点呢，中国的价值观跟国际上的主流价值观呢开始吻合，从一个不正常的革命的想要改变现存国际秩序的这么一种国家呢，变成维护现存国际秩序的符合主流价值的这么一种国家，简单说呢是一个正常的国家。
第二呢，中国的这个价值观呢，开始融入了主流社会，它不会被这个历史所淘汰。第三呢，当中国的价值观跟世界各国价值观或主流价值观基本吻合之后呢，它跟国际主流国家呢，不会是这么一种紧张关系。各位设想一下，如果当时在满清末年的时候，当时光绪变法成功，他就能够维持一个跟国际相同的价值观的话，那么会不会发生后来这种情况？我们可以设想八国联军等等这事情不太可能发生了。同样的，中国也是这样，如果说中国的价值观跟国际上一样的话呢，那么中国跟国际上这些关系呢，紧张关系呢会不在。那么前后的差别是什么呢？不再有一党专政，共产党呢会和平交出政权，人民得到了民主、自由跟人权。所以很简单说呢，我们现在中国应该追求的是和平演变。我这么说绝对不是肯定帝国主义侵略中国是对的，我只是说人类的社会潮流不可以逆转，如果违背这个潮流的话，那么中国会受到很大的惩罚。八国联军呢就是一种惩罚的方式。我不是肯定帝国主义，如果不是八国联军，那也可能是别人来打我们。那因为你中国违背了这潮流，中国落后了。当年中国在58年59年搞大跃进的时候呢，也是违背经济发展规律，也受到惩罚。当时的惩罚呢是几千万人饿死。好，各位朋友，我们今天节目呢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会。